好香哦，老公，我最爱吃你煮的菜了。老公，慢慢煮哈，我洗完澡就出来吃你煮的菜。你的菜。做了那么多好吃的菜，你却只要吃煮的菜。嗯，老婆，快坐快坐，坐下来。你要我煮的菜，快吃。老公，煎鱼、焖肉、炒虾呢？都送给邻居了。你不是说要吃我煮的菜吗？哎呀，我是想说，我爱吃你做的菜。没事，我去做别的菜给你吃。